来，小子，考考你，看看这个是个什么车？这么大个标，极客吗？当我傻呀？极客肯定是极客嘛，极客啥玩意啊？看屁股不就知道了？那这不写的007吗？怎么还有个高尔夫？这不会是改的吧？那你说这到底是个003？我不知道啊，就是今年上市的007。刚上市为什么要卖啊？有钱任性吗？车主？车主啊是个00后，比你就大2岁，估计呢当时就是冲动消费啊。不过这一冲动啊，估计要亏不少钱了。怎么样？对这个车有没有研究啊？这车外观还是挺喜欢的，还带一个激光雷达，估计是个自驾版哈。但这个门把手原来都是隐藏式的，这个怎么是伸进去的？这个隐藏式门把手啊，很多人不是说发生事故之后怕弹不开吗？怕你拉不出来，因为它是个平面嘛。这样捅是不是很好捅的？不过我也研究一下，它没有任何机械结构啊。真断电的话，不管是往外弹的还是往里凹的，都一样，该开不了门还是开不了门的。哎，我看这个灯不错呀，不会跟 M9一样可以投个影吧？投不了影，这个是给你搞点灯语啊，好玩而已啊。不过后期再换一个应该不少钱吧？好看也得付出代价呀。那必须的呀。来，到车里面去看看。嚯，这内饰看着挺高级的嘛，这小洞洞。哎，这还是低配的，不是高配的。高配的还带电吸门，知道吧？那这什么配啊？应该就是一个四驱版的75度电的一个版本吧。那这车不是高配，还带 HUD 抬头显示和导航啊！哟，座椅通风加热按摩都有哎，这车配置还真高。现在的车配置都高，不过呢，我觉得这个车好玩的地方是车的一个设计感和一个质感了。你看氛围灯啊，你老爸最喜欢的按键的这种拨感呐，按上去很有那种感觉，包括这中间你看，是吧？哎。很有那个意思啊！一看就是那种高端车啊，不是那种10几万啊、几万块钱的车那种质感啊。哟，这里还带一台小屏幕呢。这屏幕干嘛用的？可以控制东西啊，360啊，锁车、自动泊车，打开充电口。有没有触感？没有触感，没有那种回馈是吧？对。但是整体做工也很可以，你看上面都是麂皮绒的，它不是那种全景的大屏幕啊，它是2块天窗啊，后排也可以调角度啊，但是空间太小了。没有001大啊，先过过瘾吧。是骡子是马，总得开起来才知道啊。哟，还带舒适进入，方向盘电动调节呀。到位啊。这加速可以啊。哎呀，真的是人在前面飞，魂在后面追啊！我操，这个车是马力太大了，还是个制动能力好啊？轻轻一点电门就这种往前猛猛穿的。不能这样开，不能这样开。估计后面的摄像小姐姐都晕了没有？晕了是吧？我刚才我感觉也是有点晕了。这个车底盘滤震效果比咱家领跑要好不少呢，一点都不拖泥带水。不，它这个轿车和 SUV 它肯定是不一样的。轿车它重心高，它容易晃动也是属于正常的。再说，极客的车也是以底盘著称的，相对是运动范。哎呦我操，我自己开电车的呢。我坐这个车都有点晕车，不也是你晕啊？我开这车我也晕了。我终于能理解原车主为什么要卖这个车了。我把它的加速能力、动能回收全部调到最舒适，这开起来也是轻点油门它就猛猛穿，轻点刹车它就停下来，这不是一般人能 hold 得住的呀！开车的人都受不了，更别说坐车的人，谁坐谁受罪呀！那真是。我说是嘛，这种车它的动力啊太好了，其实呢对普通人来说也是个弊端啊。现在造电车动不动就是200多、300多，其实呢有什么卵用啊？正常的一台车600多、700多已经算动力非常好的了。普通人根本驾驭不了这种3秒多的车的。你开车的人啊，2、3秒爽了，你有没有考虑到坐车的人呢？并且你开这个车技术一定到位啊！你看好多这种出事的，把刹车上油门了，然后加速又快啊，噗一下子，靠不住了吧？那这车怎么说啊？收还是不收啊？收，怎么不收啊？新车25万，落地打8折，电车再打1折，就这样喽。多少钱？你自己算吧。